我演啥都紧张。我觉得上台之前不紧张是不对的。如果是我哪一天上台之前我不紧张了，我会很紧张，我会觉得我是哪里不对了，因为这是人的正常的一个反应。就像有的时候一些朋友会劝我说，有的时候不要这么累，或者是比如说工作生活不要太累。但我觉得你要想把一件事情做好，不累是不可能的。你如果不累的话，这件事情就证明你没做好。所以我觉得你要学会跟紧张去如何相处。那就因为那首歌我只是帮人家就是演唱嘛，什么时候再演唱随缘吧。那个还可以，那个不是，那我想想，正八流经传授是书里一月，忍者无忧天下谁是敌手，尊王让一回就回梦成霸业，一步春秋等令八勇楼，生来的当作人杰，死为鬼雄，湖中卧听水声，望老山残霞，财富宝箱迷林踪，蓬莱仙歌欢驰东海风。因为他说的其实都是我们山东自己的一些地方啊，或者是一些名人啊，就其实没有那么难背啊。不快，我没有心得，我这说出来的就是把人教坏了啊！我不能说我没有什么心得，因为如果你要真的是想要学提琴的话，你拉空弦就要拉几个月，按部就班的一点一点的来。我觉得磨刀不误砍柴工，还是要把基本功打得牢一点。学游泳呢，是我经纪人跟我说，你得运动运动啊。我说运动运动，那正好毛二在那时候他会游，然后他主动担任起了就是要教我们学游泳。我们是学唱歌的，肺活量比较大嘛，我现在就不换气，因为我一换气老好容易呛着，所以我就不换气不换气我一次吧，就可能我们学唱歌的要比普通人就是肺活量大一点，我们憋的时间长一点，所以我一次还能游出去几步，然后呼噜呼噜水完了之后换一个气，完了再往前游。我每个时期都不一样，对，我重拾了对我的热情，这给他们做广告，天哪。最近因为我们排练其实这次也是时间紧，任务其实蛮重的嘛。现在更多的就是两点一线，住的地方然后文广，然后下了班之后马上再回去，就这样。我觉得生活就特别有规律啊，每天起得贼早，下楼喝杯咖啡，吃个点心，完了之后回来的路上有的时候还经过什么东西去逛一逛，就干嘛的，就回来。然后来文广上班的时候也是在路上买点就是便利店里的一些早餐。其实很少会有这么规律的作息哈。最近感觉心态也很平静啊，很平和呀，也一直，而且最上海的天气最近又还挺好的嘛，不冷不热的。听说北京都已经穿上袄了，这应该不是我能说了算吧？我会经常跟家里人视频，都会把家的猫狗看一圈。我对他们熟了，他们对我 就只能凭想象吧，凭记忆吧。当然月月是没事了，因为他见过很多年了。小小也没关系了，就那只小不点儿，就杜杜。然后他可能我刚回家的时候，他可能会有点害怕，然后过一会儿就好了。吃辣，我不能吃辣。我曾经还挺能吃辣的，因为我觉得这个胃吧，其实你也是靠锻炼哈。纽约读书的时候，有一个室友，他们就是湖南的，湖南的，所以他那个剁椒，比如说他下个面都会放剁椒什么的。那阵时间我贼能吃辣，就那种墨西哥那种小辣椒，经常买回来剁一剁，然后炒肉。那边蔬菜挺匮乏的，你每次进去，那个地方放着的永远是那个菜，我都有的时候我都能闭着眼睛，映入你眼帘的永远是橙子和土豆。我们就吃那个剁椒嘛，他会自己从家带剁椒啊，那阵挺能吃辣，但现在。不能吃辣。那天吃什么，我可能吃了火锅，然后贪嘴了吃了两口辣的，哇，第二天胃疼了一天，也不是那种很剧烈的疼，就是隐隐的那种疼，就能疼一天，然后后来就不吃了。而且我现在一吃辣就贼容易出汗，我就可能这个之前是没有的。哦，对，我记得我这次就是九九排练的时候吃到了一个面，猪肚面，哦，那个面特别的好吃。现在就是其实大家看就是妆都维持在一个就是每次看都差不多的状态啊，现在都更多是自己在画，因为一个是给大家减少一些工作量，自己画，谢谢啊，就给大家减少一个工作量。到后来发现，哎，
好像我自己有的时候大家不要不自信，你自己是对你自己最了解的那一个人啊。有时候觉得呀，我太业余了，我也就是自己随便抹茶抹茶啊。后来觉得哎，就跟各种化妆师交流啊，人家也是因为好多化妆师第一次摸你的脸，他也不知道你的点在哪里。比如说我希望我的底白一点，你要化妆师你还要跟他沟通很久，而且他也不知道哪个比例是比较好的，因为可能就是不同的颜色要稍微对一下。那我自己是贼熟悉了，其实在舞台上或者上镜，如果是你真的就带妆时间很长的话，真的很建议大家就是烘焙，因为那个真的是它真的不脱妆。教给大家一个小技巧，你扫掉的时候你不要拿空刷子扫，比如说我要上修容对不对，有些新手啊可能一扫修容就容易扫的重了，就像被人揍了一拳，但是吧因为你有那个透明的散粉在脸上，所以它正好给你隔着一层。没有就是说总结出来，因为活动有的时候多嘛，所以大家就多思考啊，生活处处是惊喜，就是这种小窍门。听的是拉赫的交响曲啊，或者是他写的一些，因为我觉得虽然我不演拉赫啊，但是你要对这部戏的有一个更加熟悉的认知。而且我最近还有一个，就是我这个眼镜还能出声，就我这个眼镜是它有那个喇叭，比如说早上的时候，就比如说我去喝咖啡的时候，就可以直接放着拉赫的音乐，就像你进逛商场一个背景音乐一样，在旁边萦绕着你。因为我喜欢的吧，大家不一定喜欢，有的时候确实就是这样。比如说啊，我特别喜欢这首歌，因为每个人像我们家也是，我比较喜欢法语歌剧，还有德法一类的会比较多，我比较喜欢听一些近现代派的东西。那我妈喜欢听意大利的啊，我爸呢又不一样，所以你看每个人的他的点都不同，我觉得都好。我说大家开心，这些都还好。你就关键在马路上认识我了，你见到我了，那打招呼，那我也很开心啊。那如果是不打招呼，那我就走掉了，我也不知道你认识我呀，对吧？所以我就觉得就是要看大家以喜欢那种方式去跟别人交流，我觉得就好。啥叫做就吃不饱饭呗，对不对？这一点上我是很有感觉啊，吃不饱饭，真的是吃不饱。我现在就是基本上一天不会超过两顿饭就算多的了啊。所以那一天我早上吃完了之后，中午经纪人就是点完饭之后，我吃了两口，我觉得怎么这么撑的话，好像那个胃好像已经不适应。这一点上我是觉得，哎，干哪一行都不容易。非常感谢，就是两年了吧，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其实特别的感动啊，完了之后也特别的开心。因为有些时候你也会不自信啊，但是每当这个时候总能从就是粉丝的身上就是汲取到能量，我觉得这个我是非常感谢大家的。然后也是谢谢大家一直以来这么支持我，因为我们巡演也是走很多地方嘛，然后大家也会跑很多地方有的时候会去一个不认识的城市，有的时候会是偏远的地方。大家的支持就是我在这个行业或者是我现在往前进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动力，我觉得。上次也有，而且也是你们怎么那么爱录起床铃呢？我天哪，起床起床起床啦。舒缓一点，跟我们拉赫里面也有嘛，就将画下句点，共同度过这段时间，心与心之间如此赤诚相见，某一个瞬间突然敞开的心门，值得一生去珍惜。你终于能推开窗，窗外充满阳光。